爱情也许会随着季节的变迁而褪去，但友谊会为你全年守候。二，最遗憾的不是我们之间没有故事，而是你的遗憾里没有我，可我的回忆里全都是你。三，故事的开头我会给你幸福，故事的结尾祝你幸福。四，愿你半生漂浮，此生能有归宿，愿你风雨落幕能有人免你孤苦。五，最怕的是你先打扰了我，却也最先说了对不起。六，故事的主角是我和别人，你和别人再也不可能是我和你。七，我彻底失去你了，往后余生我想为我自己好好过。八，最暖心不是我爱你有我在，而是我累了放你走。九，不期待突如其来的好运，只希望所有的爱情终有结局。十，与其渴求别人的一句问候，不如好好对待自己。我是小聂，一个爱笑的双子女孩，一个怀揣文学梦想的工科女，相约每个夜晚，美图美文故事与你相伴，陪你度过每一分孤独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